来看台积电接到美国的通知，中国南京厂的授权12月31日撤销，未来进口美国设备就要另外申请许可。经济部长金明显是表示讲，台积电南京厂占台湾半导体生产的比例是真低，所以评估是袂影响竞争力哦。今仔台股一开盘就拉破24000点，也毋过落尾是去83点收盘，台积电是收跌1160块。台股拜三开盘小可有起落，落超过90点，早盘要失守24000点整数的关卡。台积电的股价上济落15块，落到1145块。主要原因是受到美国政府宣布要撤销台积电南京厂的合并，连带影响市场的信心。台积电未来要采购含有美国技术的东西，比方说设备，或者是说像部分的材料的话，这些部分需要报到美国政府去逐案的审批。台积电表示，已经接到美国政府的通知，台积电南京厂目前的验证后上尾的用途，也就是 VEU 授权，会在2025年12月30日撤销。公司当地评估采取适当的营运措施。事实上，台积电在中国有双工厂甲南京厂。南京厂主要是生产16至12纳米制程的晶片，一个月产能是2万台；28至22纳米的制程，一个月会当生产4万台，拢是以车用晶片等特殊的制程为主。不过，因为有先进制程，才会加速美中贸易战甲科技战受到牵连的产业链。美中的一个科技战，事实上它的一个任何的一个措施，还是会波及到其他的一个国家的一个供应链。台积电的南京厂占它整个产能大概只有3%，相对来讲，台积电受到的影响反而是比较轻的了哈。那对我们整体的国家的这个半导体的竞争力，大概影响也会有限。经济部嘛发声明强调讲，美国取消台积电南京厂 VEU 的资格，代表未来进口每一台美国的设备，拢会单独申请许可，也就是为原底绿色通道的模式，回归到每一案拢会审查的模式。根据了解，美国嘛宣布取消2间韩国公司的 VEU， 包括三星甲海力士，所以毋是针对特定的厂商。呼吁国内业者都要强化出口管制，要遵守相关法律的规范，而且评估台积电南京厂整体的产能敢若占3%，袂影响台湾整体产业的竞争力。未来会持续甲美国，也有咱国业者持续保持联络，掌握上新的情形，而且提供协助。记者综合报道。